现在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日处理200吨蒸汽塑化玉米压片的核心设备压片机。现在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设备的核心部件。来，马工打开。那么这个蒸汽塑化玉米压片机这个扎滚的特点啊，一会儿我给大家要详细按各步骤给大家介绍一下。现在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哈，我们这个711乘一米五这个蒸汽玉米压片机的核心部件扎滚的技术和它各种性能的情况介绍。那么这个扎滚啊，我们是委托了中国移动采用德国雷西复合铸造设备铸造的玉米压片专用扎滚。为什么我们用711乘一米五吗？那么这个扎滚的直径和它的长度和它的外缘的两个扎滚的剪切度正好适合蒸汽玉米压片这种性能，对压片压出好的坯片质量起着关键性的作用。这个扎滚啊是采用雷芯复合铸造，它外层啊采用高镍龙布合金，一般合金层的厚度在35到40左右，内层采用优质回口铸铁，采用雷芯复合铸造技术。那么这种技术呢，目前用在油脂啊、食品加工，还有燕麦加工，还有这个蒸汽玉米压片加工，因为它的稳定的使用性能和扎滚的耐磨性和它这个伸缩性，两个滚韧性，在我们用了将近25年过程当中得到了国内外客户的认可。